我们来看 but then， 叫但是从另一方面来看 but then。好的，我们来看它的例句啊，叫 humans are unique， humans are unique， 人类是独一无二的 in their capacity， 在哪方面的能力啊？ capacity 叫能力 to not only make tools， 不仅能够制造工具 but then 而且 turn around and use them， turn around 可以拿着它转来转去，这里的 turn around 真的准备翻译成转来转去吗？那么这里的 turn around 从标准的角度来怎么样？你可以叫使用它，也可以叫改进它，把它转来转去啊。实在不认识 turn around， 也认识 and 并列关系。Use them to create superfluous material goods， 用它们来创造一些额外的物质商品。那个 super 就 superfluous 啊 superfluous 叫富余的、富足的、多余的啊商品。Goods， 对不对？那么用它们来制造一些什么样的商品呢？Paintings， 画，油画；Sculpture，雕塑、雕刻；And architecture， 以及建筑物。然后呢？And superfluous experiences， 还能创造一些额外的体验，就是原来地球上不存在的啊。Superfluous 这个 super 就知道叫超，所以叫多余的。这个词有点接近于 extra， 叫富足的、富余的啊，富足的。以及一些其他的体验。那么刚刚三个东西眼睛还看得见，那么体验来了：music 音乐，literature 文学，religion and philosophy 宗教和哲学。人类用这些东西制造工具，并且用工具创造一些世间本没有的东西。啊，这个句子也不难，中间有个形容词 superfluous，慢慢读读读读读读多了之后，大家就会觉得读句子越来越轻松。啊，其实就那么点名堂，没什么别的啊。好的，我们接下来看到的这个短语呢，叫做 by analogy 啊。那么 analogy 本来叫类推、类似，啊，相似的意思。那么这里面藏了一个词根叫 log，那么它等于 lock 等于 talk，说话的意思啊。所以比如说我们都学过的，像对话叫 dialogue，对不对？口才叫 eloquence，log 说话，e。等于 ex 等于 out，这个前缀讲了很多遍，所以叫把话说出来，于是 eloquence 叫口才，对不对？所以大家看 log 叫说话的意思，那么当然 log 加 ue 是一样的道理啊，ue 加不加都不影响。那么这句话 by analogy log 叫说话，前面的 ana 啊，那么叫一种说话的声音，所以叫类似、相似 analogy。那么 by analogy 叫用类推的方法、类似的方法。所以出现一句话叫 "They argued for the theory by analogy"，叫做他们用类推的方法替这个理论进行辩护。argue 叫争论、争议、辩护，所以他们用类推的方法替这个理论进行辩护。argue 好，比较简单。再来 ，by and large， 总体来说，总体上来讲 ，by and large， 注意这个搭配啊，比较奇妙，中间连接词是 and。By and large, your idea is a good one. 总的来说，你的想法非常棒。啊，叫 by and large。好的，我们来看 by and large 的第二个例句。那么它指的是大体上啊，差不多的意思。And if you need to predict human height in the near future to design a piece of equipment, 如果 you need to predict 预测，你想要去预测 human height 人类的身高。In the near future， 在不久的未来啊。To design 用以，目的是，对吧？不定式。To do something 目的是为了 design a piece of equipment 来设计某种装备啊。如果你想通过预测人类在可预见的未来的身高来设计一个装备，Jordan says that Jordan 认为 by and large 大体上。You could use today's data and feel fairly confident. 你大概用今天的数据就可以了，并且可以感到非常的自信。Fairly 再讲一遍，不要翻译成公平，就起到加深程度的作用，叫 very。你感到很自信，你很自信的用今天的数据就可以了，不用担心。潜台词：人类的身高 in the near future will never change 啊，是不会发生改变的啊。你看，读完这句话就知道。不管这篇文章讨论的是什么，那么至少从进化的角度，人类的进化已经完成了，就这么简单啊。好，再往下走，by common consent 啊，那么 consent
啊，这个 consent 叫做同意、满意啊，同意、认同 common consent 叫普遍认同，所以叫公认。啊，普遍认同，所以叫公认啊。那么，但是如果考试有一天考这个呢？这个词做动词读 consent，做名词读 consent。那如果是 reserved consent 呢？叫做有所保留的认同。不要小看这个词，就证明部分同意，部分反对。叫我对这个事持保留意见，就是我说不清，我隐约觉得有点不对劲，就这种感觉。所以大家不要小看考试当中，你不要认为自己认识的这个词 consent 就能解决一切。还要看前面，你看 reserved consent 有保留的认同，common consent 叫公认。好，我们来看句子：Shakespeare is by common consent 莎士比亚啊，公认的 the greatest English dramatist 是最有名的英国剧作家啊，English dramatist 或者是英语世界的剧作家，都可以这么去理解啊。那么 by common consent。大家慢慢也学会了，它就是以插入语的形式放在中间，突然就很洋气。这句话本来也可以放最后，也可以放最前。比如说，By common consent, Shakespeare is the greatest English dramatist。也可以，Shakespeare is the greatest English dramatist by common consent。但是插在中间就不太一样。所以像这样的一些手法，没有什么好说的，就是大家都这么用，英语国家的人都这么用，你就学就好了，你逼格就不一样。我倒很少看到中国同学。会这么用，把它放在中间，还是因为读的太少，所以模仿对象要选好。好，by common consent，再来，by hand 用手，啊，所以手工的。好，我们看这个句子，My sweater is knitted by hand，啊，我的这个 sweater 啊，就是我的这个毛衣，啊，是 knit 叫针织，啊，knit。叫，也就是我的毛衫，我身上的毛衣、毛衫是用手工针织的，就这个意思。My sweater is knitted by hand。再来一个，Your letter will be delivered by hand。啊，会有人工把邮件给你送过去，啊，会有专人人工给你送过去，by hand。这叫 Your letter will be delivered by hand。啊，但如果是邮局呢，Your letter will be delivered by，比如说邮局，post office，对不对？post office。但如果是通过电子邮件呢，Your letter will be delivered by internet 就可以了啊，也就是 Your letter is an email 啊，你的邮件是一封电子邮件，这么去理解就可以了啊。Your letter will be delivered by hand，会有人给你送过去，手工送过去啊，人工给你送过去，就这个意思。好，我们再来看一个 by heart，用心。Remember all these rules by heart，请用心把所有这些规则背下来。啊，Remember all these rules by heart。好，我们再来看，紧接着下面一个 by mistake，犯错、错误，叫 I have an apology to make to you，我要对你道歉。你看 have an apology to make to you，啊，我有一个道歉啊，也就是 I apologize 就可以了。I am afraid that I opened your letter by mistake，恐怕我一不小心打开了你的邮件啊。这 I'm afraid that I opened my letter by mistake。注意这里的 by mistake。指的就是他不是有心的啊，那如果是有心的、用心的，那就变成叫 by design。你看，by design 就设计好的，这就叫做有意的。那 by mistake 叫无意的，所以 by mistake 也可以跟这个词虽然不能说是同义词，但基本的感情色彩还是一致的，叫 by accident。那么 accident 叫什么？accident 叫事故，交通事故。那么 by accident 就叫做发生意外啊，交通事故。那跟 by mistake 错误，都偏无心，而有心 by design 也就等同于，他是故意的，那就叫做 intentionally。你看 intentionally 叫故意的，intentionally 啊，故意的是故意设计好的啊，intentionally 来自于名词打算、算计 intention 啊，intention 指的是自我想法啊，叫设想、想法。那么 intentional 叫故意的。设身处地想好的，就这个意思啊。好，by mistake 不难，by no means 啊，那么 means 做复数指的是方法，所以它对应的一个词叫 by all means 啊，叫 by all means 叫无论如何，不管怎么样，通过所有的方法都要达成，所以叫无论怎么样都要，而 by no means 叫无论怎么样都不，因为有哪个有 no。
所以叫绝不，这两个短语一定要一起背，是一对反义词。By no means 叫绝不，无论怎么样都不；By all means 叫无论怎么样都要，啊，叫无论怎样。By all means，我们看这个句子：I am discouraged by no means。我绝对不会泄气，我绝对不会放弃。Discourage 啊，你看我们学过鼓励叫 encourage，那么这个叫 discourage。所以 I'm discouraged by no means，很简单。过主要是为了突出这个短语，背下来。By no means，绝对不，注意它是否定的啊。像此类短语还是要小心，它有否定含义，很可能你一不小心就变成我很沮丧。你看这句话叫我很沮丧就完蛋了，但是我绝对不能沮丧。类似于这样的词还有很多，比如说，你看我居然听过很多人把这个词翻译成到处都，到处都是，那叫 everywhere。这个词叫 nowhere，也可以叫 nowhere。啊，nowhere 是什么意思啊？到处都不，就不管在哪都不行，所以叫在哪儿都不是，啊，任何地方都不，就翻译成啊这个词叫任何地方都不，一定要把这个不翻出来，nowhere 啊叫无，不是无处，很多人翻译成无处不在，因为这四个字太溜了。说伟哥，where 叫地点，那就是处咯，no 就无没有了，无处。因为你，当你一说出无处，你后面跟出来的两个字，嘴巴都不受控制，叫不在，所以你很可能直接说出无处不在，那就是到处都有了。而这个词叫哪儿都不，没有地方，就这个意思啊。Nowhere，比如说 There is nowhere left to live，没有什么地方再是我们的家园。你看 nowhere left to live，那么 nowhere 叫没地方啊。好，搞定。By a reason of。不难，reason 都认识原因。那么 by reason 以此为原因，所以叫因为。by reason of 就有点类似于 because of。那么你说伟哥，那我就用 because of 就好了。那明显没有 by reason of 洋气，对不对？所以叫 we're late by reason of your lateness 啊，因为你迟到，所以把我们也带迟了。就是由于你来晚了，我们最后都晚了啊。就这个，比如说早上出门，旅行社。一辆大巴在等你一个人，迟到是非常不礼貌、非常没有教养的行为啊！因为你浪费所有人的东西，证明你对所有人的时间你不在乎，所有人的利益受损你也不在乎，所以就证明你是一个自私的人。基本这个逻辑不会错的，啊，所以迟到非常不好，大家注意，一定要。这是在你的个人简历当中一定要提到的一个词，punctual。但注意，你不要写完这个词，第二天他们就迟到。punctual 叫守时的啊，名词叫 punctual。punctuality 加 n 加 ity 就变成了名词啊，punctuality 叫守时啊，punctual 叫守时的，所以 we're late by reason of your lateness，由于你迟到，我们都迟到了。好，不难。by rights 都知道 right 叫权利，那么 by rights 叫正当合理的，有权利的，所以这个词就等于 reasonably 啊，它是一个副词，by rights 就等于 reasonably 合理的，就等于。Rationally，很合理的啊，rational 合理的啊，这两个词注意一下。By rights，比如说，the property is hers by rights，这是她正当合理的财产，啊，或者翻译成这个财产是她合法持有的。Property 叫财产，那一般出现这个 property 更多指房产，你要清楚就可以了，好吧？一般我们考试的时候提到这个房产有很多词。但是在目前的英文文件上看到很多的房产还是用 property，但其实 property 这个词指的是所有权，它不仅可以指房屋的所有权啊，大家心里面知道就 OK 了。property，那么一般我们提到房产，reality 是一个，注意看清楚，不是现实，现实叫 reality，多了一个 i，读音都不一样，reality 叫现实，而 reality 叫房产，就是因为它来自于 real。Real 本来就有不动产、固定的意思，比如说 real estate 叫庄园，real estate 它就叫不动产，它就叫做不动产的意思。real estate 啊，它就叫做不动产，把这个词记录下来。那么这里的 realty 也是一个道理啊。那么 property 记录一下房产啊，所以叫这个房产是他依法持有的，这个财产是他依法拥有的，都可以翻啊。The property is hers by rights 是他正当持有的。最后，by the end of，果然是最后，end 终结，对吧？最终出现了。One of the federal government studies predicts that，其中一个联邦政府的研究预测了，
或者指明 predicts， 指明了什么 ？predict 叫预测、预示啊，预示了。The number of the homeless， 你看 homeless 本来是一个形容词，无家的，加个 the 就变成一类人，叫无家可归者的数量。注意，整个后半个句子的主语是谁？后半个句子的主语是 the number。注意 the number 那就是单数了，数字。如果是 a number of 呢？那叫许多人，我讲过 a 加名词加 of 就等于 many， 那很可能就是复数了，能听懂吗？很多人，但是 the number 主语是 number， 它是个单数，我提醒大家这一点。所以出现 the number of the homeless 无家可归者的数量 will reach nearly 18 million， 会达到1900万、啊、by the end of this decade， 在这个十年的结尾处、啊、也就是在这个年代的收尾啊，这个年代末，你可以这么翻。This decade 叫十年嘛，十年一个年代，80年代、90年代，所以叫在这个年代末，很可能会达到1900万。By the end of， 不难。好，欢迎各位来到字母 B 最后一个板块，加分词组啊。那么这个词组，我还是要强调一下，一有机会就强调这个部分呢，绝大多数是考试当中并没有直接的出在题干当中，或者说在很多文章里，或者说这么多年的试题里还并没有真正考察过的词组以及派生词组。那么这一类一旦用起来，那就绝对会成为亮点，因为在考官的大纲所对应的使用项里面它都没有对应的语料库，你居然开始关注它，这种短语一定是有段位的啊。那么我们来看看第一个 bargain for 啊，Bargain 什么意思啊？讨价还价。那么 bargain for something， 为什么什么东西而讨价还价？ bargain on 在什么什么东西上讨价还价，对不对？所以大家可以看看这个部分啊。那么基本上考察我们第一点看，为购买物品而讨价还价。好，我们来看这个句子。哇，第一眼看过去很长啊，心里不要紧张啊。那么越是长的句子，越是提高的机会。沉住气，我们来读。So if the provinces want to run the healthcare show， 尼玛，叫如果这些省份想要去 run， 讲过这个 run 的作用叫运行、推动啊。如果这些省份想要去推动、想要去操盘、想要去运行，都可以。The healthcare show， 医保事业、医保法案，这个 show 肯定不能翻译成秀啊，医保秀太不严肃了，肯定是医保事业、医保项目，你这么翻都不会扣分啊。也就是这些省份，如果他们想要去推进、去运营这个医保项目 ，they should prove they can run it。他们必须首先证明他们能够运行，有能力运行。Starting with an interprovincial health list， 首先要启动一个跨省的，你看 inter， 人与人之间的人际的叫 interpersonal。relationship 人际关系，所以跨省的叫 interprovincial 啊 ，provincial 叫省与省之间的省际的 interprovincial 啊，启动一个跨省的 health list 医疗清单啊，这份清单起到什么作用呢 ？That would end duplication。首先要终止 end something 结束 duplication， 本来叫复制、同样、雷同，那也就是要终止。重复建设、重复项目，省与省之间不要重复，不能你们这个省主打的是感冒药，隔壁省主打的他妈也是感冒药，那不就互相竞争了吗？跟我们中国很多企业一样，每个省都搞自己的什么高科技产业园区、创新园区，全是大锅饭思路，哪能这么搞？省与省之间还是要有差别，对不对？要有各自的分工，所以这句话就这个意思。首先，这份清单要指导起到什么作用 ？That would end duplication。首先。要终止重复建设 ，save administrative costs， 节约行政开支 ，administrative 行政的成本。好，看这里 ，prevent one province from being played off against another。说实话 ，played off， 很多人肯定搞不清楚它的意思，但是后面救命词出现了 against。伟哥讲过 ，play off against。这样由两个介词组成的短语，那么最后决定它含义的一定是最后出现的这个介词 against， 叫对抗，对不对？要阻止一个省 from prevent somebody from doing something， 要叫阻止某人做某事，所以叫阻止省份去对抗 another 别的省份，也就可以翻译成阻止省与省之间的互动。所以这里的 play off against 就不重要了，就是 against， 听懂了吗？叫阻止
省与省之间的互动，所以要阻止内耗，就这么去理解。你看，这里也是在阻止内耗嘛，不要重复建设，对吧？节约行政开支，并且阻止省与省之间的内斗 ，and bargain for better drug prices， 并且要讨价还价。怎么讨价还价？为更好的医药产品的价格而讨价还价啊，价格也要更吸引人。整个句子并不难，没有什么复杂成分啊。好，继续。Bear a similarity to 啊 ，bear a similarity to 够了，一个词就搞定。Similarity 来自于词根类似 ，similar 类似的，那么 similarity 叫相似性，所以 bear a similarity to 啊叫与什么什么相似，与什么什么相像。来继续 ，The challenge the computer mounts to television， 你看一开始读到这儿，很多人就崩溃了。The challenge， 有 the computer， 说伟哥印错了，没有啊，这里加一个词就豁然开朗 ，that。The challenge that the computer mounts to television, mounts to 这个短语什么意思 ？Mount， 我们很早就学过数量，比如说 amount， 对不对？再看看 mount 这个词，本身来自于哪个词根？比如说山，山峰叫 mountain， 那 mount 本来就有数量上升的意思，增加的意思，因为 amount 也叫做数量，没错吧？所以 mounts to 就等于 increase to， 叫计算机所。针对电视机所增加的压力，也就是计算机给予电视机施加的压力。大家应该知道，现在更多人家里电视机已经不开了，都直接用电脑了，对不对？就算家里有一个机顶盒，用的也是小米盒子或者是一些更好的一些盒子，卫星盒子，可以看到全世界各种自己想看的台。所以这里其实省略了 the challenge that the computer mounts to television 等于 the computer mounts the challenge to television。Mounts 可以理解成增加，叫计算机不断增加了一些挑战，对于电视，也就是对于电视机，计算机不断的施加挑战，啊，所以翻译成，计算机所给电视不断增加的挑战 ，thus 因此是一个插入的一个逻辑词，不用管它 ，bears little similarity to 和什么什么没有相似性，因为加了个 little， 和什么没有相似性啊？比起 one format 这样一种类型。哪种类型 ？Being replaced by another， 啊，一种类型被另外一种类型取代，然后还怕你不知道，加了一个 in the manner of， 又考了一个短语，叫做以类似于这样的方式，什么方式 ？Record players being replaced by CD players。Record， 本来叫这种传统的 record 什么意思？记录录音唱片的演员。被什么取代？被 CD players 取代。大家应该知道，在 CD 之前最早是胶片，那种胶片就可以叫 record players， 好，甚至翻译成卡带录影机。我们小时候最早听那种卡带，很多人已经没见过了，对吧？也就是与这种 CD 取代啊，录音制品啊，用 CD 最后变成 CD， 现在更狠 MP3，CD 也被干掉了。好，又和这种 CD 取代录音制品的方式，这种一种类型取代另外一种类型的方式。没有相似性，没有可比性，也就是比起这种 CD 取代录音制品这种类型的取代方式，计算机对于电视所施加的挑战没有这样的相似性。潜台词 CD 是直接会把 record 干掉的，就好像现在很少有人在听黑胶了，现在 MP3 已经把 CD 干掉了，也没有多少人听 CD 了，但是计算机和电视的关系并不是如此，至少电视机变成了计算机的一种播放体、载体，就这个意思，对不对？我们在家里把巨大的电视屏幕当成播放器了，天天对着电脑也受不了，屏幕太小，眼睛受不了。至少对小朋友来说，他要看电视，我们是不愿意用电脑给他看的。所以每次我在飞机上、高铁站看到很多家长不管小孩，自己玩手机，丢一个 pad 给小朋友坐在那边玩，我就在想，中国人再这么下去，颈椎怎么办？小朋友下一代的注意力怎么办？当他很小的年纪就这么盯着看的时候，这孩子以后做事注意力各方面其实很难集中的，甚至会有多动症。所以各位去思考一下，西方科技比我们走得早，你在西方很少看到他们这样对孩子，他们更多还是强调地面活动。所以到今天我们都很少在国外见到很多老外走的路上边走边玩手机，也有一些不像我们妈的遍地行走的僵尸叫 Walking Dead，
这个事情是要引起我们巨大警惕的啊。所以整个句子来，各位看，伟哥再把主谓宾画一下，叫做 the challenge bears little similarity to one format being replaced by another 啊，这就是整个句子的主谓宾。叫做怎样的挑战呢 ？The challenge that the computer mounts to television 啊 ，mount something to somebody 这个短语学会了，叫对什么什么增加什么什么。这里的 mount 等于 increase， 我再说一遍啊，等于增加，等于增加。所以叫计算机对于电视机所不断施加的挑战和 bears little similarity to one format being replaced by another。与一种类型被另外一种类型 format 叫类型嘛，一种载体一种类型 format 好，和一种载体取代另外一种载体没有什么相似性。In the manner of， 我们比如举个例子来看，那么这里的 in the manner of 就可以翻译成举个例子来看，以这种方式啊，所以叫类似于 record players being replaced by CD players， 类似于 CD 取代了录音制品这种类型啊的一种载体取代另外一种载体。这种没有什么相似性，没有可比性啊，就这个意思。所以整个句子大家可以看到，并不难啊。好，我们接下来来看接下来这个短语啊，叫 beat about or beat around the bush 啊。这个 bush 就再不是 George W. Bush 那个总统了啊。bush 本来的意思叫灌木丛，那么这里的 beat about or beat around 这个 beat 肯定不是打灌木丛，那这个短语叫发神经了啊。关键是 about 跟 around。它叫做转来转去的意思，比如说我们经常说的逛街，逛街就可以用动词叫 hang， 那 hang about 或者 hang around 都可以的啊，叫 hang about 或者 hang around， 跟这个短语几乎是一样的两个介词，所以叫到处逛到处转嘛，所以 about 跟 around 都有这样的感觉。那么一个人在灌木丛这边转来转去转来转去，所以这个词就引申为叫拐弯抹角啊，在这边搞来搞去转来转去，所以叫不直接了当的。于是这个短语就可以等同于一个副词的感觉，叫 indirectly 啊， indirectly do something 或者 indirectly speak something 啊，叫迂回的介绍某件事，迂回的做某事啊。所以 beat about the bush 或者叫 beat around the bush 都叫做旁敲侧击拐弯抹角不直接了当。看一个例句， He would not answer yes or no but beat about the bush，他不回答是或非，而只是干嘛，在转来转去，在绕弯，在转拐弯抹角啊，就这么就翻译就可以了啊。这个短语背下来叫 beat about the bush 啊，或者 beat around the bush 都可以。好，再来看 beat 打，跟他有关的好像都不是啊。突然让我想起 Michael Jackson 有首歌叫滚蛋，滚蛋怎么说的 ？Beat it。Beat it 啊，很多人把它唱成避雷 ，just beat it, beat it， 还避雷呢啊 ，beat it 叫滚蛋的意思啊。那 beat somebody to the punch 本来是什么意思啊？大家看 punk 这个发音，很快很重啊。摇滚乐有一种叫 punk， 你看朋克 punk 啊，我最喜欢的朋克乐队 Nirvana， 前面推荐过一次的啊，涅槃。那 punch 的感觉就是砰一下打了一个洞，所以它第一个意思叫打孔、钻洞、钻了一个洞 punch。啊，那么叫冲击的意思，跟朋克乐一样很有冲击力。那么 beat somebody to the punch 啊，字面感觉是对着某人打了一个洞，在他面前打了一个洞。那我们中国人说的好，在某人旁边，在某人身边打了一个口子出来，在敌人的前面撕开一个口子 punch， 打出一个孔，打出一个缺口，所以引申为抢占先机。我们说从敌人当中撕开一个口子，打出一个 punch， 也就是抢占了先机，扭转战局。所以这个词组的意思 beat somebody to the punch 叫抢占先机，先于某人做某事。那至少在考试这个级别的词组当中，我们还可以再想到一个动词叫走在某人的前面，动词叫 precede。 你看 precede， seed 叫走路，等于 walk or go， pre 前面，走在他的前面啊，所以依旧这个动词的意思叫先于，那么短语叫 precede somebody in doing something， 叫 precede somebody in doing something 啊，叫先于某人做某事 precede somebody in doing something。 好，等于 beat somebody to the punch。 我们看句子， later 叫之后， more established companies 更多确立的建立好的公司 raced to add such patents to their filesraced 跑步竞赛
race to do something， 字面含义跑着步去做某事儿，潜台词竞相做某事，争先恐后的做某事，叫 race to do something。记下来，我再说一遍，我们讲一个短语，引出一个句子，句子当中必然又引出别的短语，这就是这一期课程的目的。我们所有的聚焦在短语上，也就是对练练有词的升级，否则这门课不可能名字叫做练练有词加强版，练练有词 Plus。所以，请各位一定把所有的注意力在听这门课的时候放在短语上啊，它才是真正解决问题的关键。那么 race to 叫争先恐后做某事，先于某人做某事，来了。所以叫 more established companies，一些更加建立好的公司、更加成熟的公司都可以啊。Raised to 争先恐后的 add such patents，把这种专利 to add to，看到没有？加入到 their files 他们的文件当中，file 叫文件，对不对？然后呢，if only 本来的意思叫只要什么呢？as a defensive move。当做一个防御性的动作，只要它能够成为一个防御性的动作，也可以翻译成以此作为一个防御性的动作。你看，你自然可以根据上下文把这里的 if only 翻成这个意思，叫以此作为一个防御性的动作，against 来对抗 rivals 对手。你看，争先恐后把这个专利用进去，比如说现在很火爆的 VR 技术，很多人只是把 VR 当成一个借口，当成一个消耗啊，所有人都在吹牛逼，说自己有虚拟现实。VR 啊，有人工智能，我们公司也要上人工智能。你看，炒过股票的都知道伟哥在说什么。有时候抢这些概念，争先恐后的 add such patents to their files，把这些专利用到自己的文件当中，为了什么？把它作为一种防御性的动作，来对抗竞争对手。That might beat them to the punch，有可能把他们像抢占了他们的先机啊，就怕这些有可能抢占先机的竞争对手。所以在翻译的时候，由于后面的修饰比较短，我们不如直接把整个后面的这坨修饰，直接翻到 rival 的前面去，所以叫以此来作为对抗有可能抢占先机的对手的防御性的行为。或者如果你中文概括能力没这么强，你就把这句后半句话一分为二来翻，叫做以此作为一个防御性的动作，来对抗那些可能会抢占先机的对手。这两种翻译都是满分。我再说一遍，英文的翻译规则，两个字翻译成中文：第一，基本都是从后往前翻；第二，贵在路顺。啊，你翻成一句拆两句，两句拆三句都没关系，啊，所以整个句子并不难。Beat somebody to the punch，理解一下啊。